中国的4大爱情传说。梁山伯与祝英台。在古老江南，晨雾中的水乡藏着一段动人传说。祝家小姐英台望着庭院外，满心渴望读书求学，打破女儿身的禁锢，英台下定决心，女扮男装前往杭州求学。不顾世俗阻拦，她坚持要去杭州求学。父母虽不舍，但拗不过她的坚持，只能再三叮。就这样，祝英台带着淫心踏上了求学之路。谁也没想到，这一去便遇见了一生的羁绊。求学途中，祝英台在草桥亭稍作歇息，恰巧遇到同样前往杭州求学的梁山伯。梁山伯身穿素色长衫，背著书箱，气质儒雅，两人志趣相投，便结拜为兄弟，从此结伴同行。一路上，他们谈诗论画，欢笑声不断。距离杭州越近，这份情谊也愈发深厚。书院里，祝英台与梁山伯同窗共读，课堂上，两人认真听讲，争相回答先生的问题。课余时，他们漫步于书院后的竹林，探讨学问，畅谈理想。梁山伯生性憨厚时，一心扑在学业上；祝英台聪慧伶俐，却总在与梁山伯的相处中，不自觉地流露出温柔与关切。只是梁山伯尚未察觉他的女儿身。一个春日，两人在花园中，英台借着双飞的蝴蝶，委婉表达心意，山伯却未能领会。春去秋来，3年的求学时光匆匆而过。祝英台家中来信，催他速速归家。离别之际，祝英台心中满是不舍。她暗示梁山伯，自己家中有个妹妹，与他十分般配，希望他能早日来提亲。梁山伯虽不舍兄弟离去，却并未领会其中深意，只是应下，约定日后一定前往拜访。回到家中的祝英台，才知父亲已将她许配给门当户对的马文才。她苦苦哀求父母退婚，却无人理会。祝英台整日以泪洗面，心中念着梁山伯，只盼他能早日来提亲。梁山伯如约来到祝家，却得知祝英台早已许人。他悲痛欲绝，与祝英台在花园相见，两人泪眼相对，千言万语化作无尽的泪水。祝英台表明心意，梁山伯悔恨自己明白得太晚，无奈之下，只能黯然离去。梁山伯回到家中，相思成疾，不久便郁郁而终。祝英台得知消息，悲痛万分，她下定决心要与梁山伯生死相随。在被迫出嫁的那日，祝英台身穿嫁衣，却在路过梁山伯的坟墓时，执意要去祭拜。祝英台跪在坟前，哭诉与梁山伯的深情。突然，天色大变，狂风骤起，梁山伯的坟墓轰然裂开。祝英台毫不犹豫地跳入坟中，坟瞬间合拢。不一会儿，一对彩蝶从坟中翩翩飞出，它们缠绕相伴，飞向远方，再也不分离。从此，梁祝化蝶的故事成为了世上最动人的传说。白蛇传。在云雾缭绕的峨眉山深处，月光轻柔洒落，洞穴之中，修炼1000年的白素贞褪去蛇身，化作身着白色广袖襦裙，披淡蓝薄纱的温婉女子，发间白玉簪闪耀，脖颈玉坠晶莹。一旁的小青也化为人形，碧色短襦裙搭配绿叶发饰，俏皮灵动。自此，一段跨越人妖界限的传奇悄悄拉开序幕。怀着对人间的向往，白素贞与小青并肩下山。白素贞一袭白裙外搭浅粉披风，手持团扇，气质出尘。小青碧色襦裙，系住金腰带，背住竹篓，活泼灵动。他们漫步在热闹的市集，白素贞驻足绸缎，摊轻抚白绸，发间绢花轻晃；小青则拿着胭脂盒欢快转身，裙摆飞扬，与周围人群的烟火气相映成趣。烟雨朦胧的西湖断桥边，一场细雨成就了一场美妙的邂逅。白素贞与小青因雨躲在桥边，发丝微乱，面露愁容。此时，许仙身着淡青长衫，撑着油纸伞，温文尔雅地将伞递出。4人目光交汇的瞬间，缘分的红线已悄悄缠绕。在茶馆中，3人围坐品茶，白素贞优雅的轻抿茶盏，胸前玉坠晃动，
小青托腮倾听，手指无意识摆弄发饰，许仙则侃侃而谈，折扇轻点桌面。窗外雨丝如帘，屋内氛围温馨，陌生人间的距离在言语交流中渐渐拉近。雨停后，分别之际，白素贞归还油纸伞，轻声约定改日归还。递伞时，手腕银环轻响，许仙接过伞，目光紧紧追随着白素贞离去的白色身影，满心皆是不舍。而一旁的小青早已看穿一切，偷偷笑着。回到家中，许仙独坐窗前，手中拿着那把承载着回忆的伞，白素贞温婉的模样在脑海中挥之不去，脸上不自觉泛起微笑。另一边，白素贞也在家中执笔，白裙染上墨痕，满心都是对许仙的思念。在药铺的再次相遇，让两人惊喜不已。白素贞止住药方，轻声与许仙交流。小青趴在药柜上，碧色衣袖垂落，许仙则惊喜抬头，不慎打翻药罐，慌乱的模样更显可爱。春日庭院桃花纷飞，许仙鼓起勇气向白素贞献上玉簪，深情表白。白素贞脸颊绯红，白色裙摆铺展在地，含羞答应。躲在树后的小青捂着嘴偷笑，为这对有情人感到欣喜。婚期将近，白素贞与小青在家中忙碌地筹备婚礼。白素贞挂起红色喜字，小青则整理着嫁衣，碧色裙摆沾满线头，两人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，期待着婚礼的到来。端午佳节，白素贞与许仙一同在家中悬挂菖蒲、艾草，驱邪避灾。白素贞动作轻柔，玉簪与艾草相应，小青则在一旁包粽子，碧色衣袖沾满糯米。然而，佳节的欢乐氛围却因一杯雄黄酒而急转直下。喝下雄黄酒的白素贞药性发作，化为白蛇，巨大的蛇身盘绕床榻。推门而入的许仙惊恐万分，手中酒杯碎裂，瘫坐在地。屋内灯光昏暗，气氛压抑到了极点。为救许仙，白素贞毅然前往昆仑山盗取灵芝。山巅之上，七彩灵芝被冰雪与仙气环绕，守护灵兽警戒巡视。白素贞闯入此地，与守山仙童展开激烈打斗。她挥动白色绸带，发间玉簪晃动，小青也持剑协助，碧色衣衫翻飞，一场恶战惊心动魄。历劫的白素贞向南极仙翁跪地哭诉救父心切，泪水满面。她的深情最终打动仙翁。拿到灵芝后，白素贞心急如焚，腾云驾雾往回赶，怀中紧抱灵芝，心中只有许仙的安危。然而法海却在金山寺前阻止白素贞救夫，他念着咒语，试图阻止。白素贞愤怒施法，掀起滔天巨浪，长袖飞扬。小青在旁协助，裙摆被水浪打湿，江水汹涌，僧人惊恐逃窜。一场人妖仙的大战震撼天地。雷峰塔下，白素贞在塔即将落下之际，拼尽全力生下孩子。软弱的她含泪将孩子托付给许仙，许仙痛哭流涕，伸手接过孩子。天空电闪雷鸣，这一别不知何时才能再相见。此后，许仙带着孩子在雷峰塔外搭建草屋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对筑塔呼唤白素贞。岁月流逝，许仙头发斑白，孩子也已长大，塔前的祭品摆放整齐，却始终等不到白素贞归来。或许是他们的深情感动了上天。多年后，雷峰塔轰然倒塌，白素贞走出塔来，依旧一袭白裙，容颜未改。许仙虽已沧桑，但眼神中满是欣喜。孩子也已成年，三人紧紧相拥，阳光洒落，历经磨难的一家人终于迎来了团圆的时刻。牛郎织女。在宁静的乡村，有一少年，头戴破旧斗笠，身穿补丁灰布短衣，每日牵着老牛，孤独地走在山间小径上。他的生活贫苦，却与老牛相依为命，人们都唤他牛郎。那薄雾笼罩的山林与草地，见证着他孤苦的童年。家中堂屋内，兄嫂无情地将破旧的牛车和老牛分给牛郎。牛郎低头不语，眼神充满委屈，灰布短打更显破旧。而兄嫂冷漠的神情，
桌上摆放的分家物品，让这昏暗的屋子更添几分寒意。牛郎被迫开始了独自生活。烈日当空，在田间辛苦工作后的牛郎疲惫地躺在草地休息，斗笠盖在脸上，灰布短衣沾满草屑。老牛在一旁悠闲地吃草，远处金黄的麦田与农舍都无法驱散他心中的寂寥。他望着天空，渴望着不一样的生活。夜晚，当牛郎在牛棚为老牛吃草料时，老牛突然开口说话了。牛郎惊得跳起来，手中草料洒落一地。老牛温和的眼神与微动的嘴巴，让牛郎既惊讶又好奇，他的命运也由此开始改变。按照老牛所说，牛郎紧张地躲在碧莲池边的芦苇丛中，屏住呼吸。他的灰衣服被芦苇勾住，斗笠也歪斜着，心中既期待又忐忑，不知即将发生什么事。天空中，7位仙女披着五彩霞光，轻盈地降落在湖边。织女身穿粉红色纱裙，外披白色薄纱，发间戴着珍珠钗，与仙女们嬉笑打闹着，褪去衣裳，跳入水中。她们身姿曼妙，衣裳散落在岸边，周围仙气环绕，宛如梦幻场景。牛郎悄悄走出芦苇丛，紧张地拿走织女的粉红色纱衣，然后躲在树后。他的后背被汗水浸湿，而织女上岸后发现衣裳不见，焦急地四处寻找。其他仙女也在一旁帮忙，气氛瞬间紧张起来。牛郎从树后走出，红着脸将纱衣递给织女，织女羞涩地接过纱衣。两人对视的那一刻，一见钟情。周围的树木旁扶都在为他们祝福。牛郎带着织女回到家中，屋内虽然简陋，但收拾得前净整洁。织女打量着屋子，粉红色纱裙不小心沾上了灰尘，而牛郎则忙着倒水。穿着灰色短衣的他显得格外朴实。老牛在门口看着他们，似乎也在微笑。田间，牛郎辛勤地耕地，汗水不断从额头滴落，后背早已湿透。织女则提着竹篮来送饭，两人相视一笑，眼神中满是爱意。平凡的劳作时光也变得甜蜜无比。屋内，织女坐在织布机前，双手快速穿梭，织出精美的布匹。她粉红色纱裙卷起袖口，发丝垂落在脸庞，专注的神情令人着迷。墙上挂着已经织好的绸缎，她用自己的双手为这个家增添温暖与美丽。幸福的日子里，织女和牛郎生了一个孩子，抱着刚出生的儿子，脸上带着疲惫，却觉得幸福。牛郎欣喜地在一旁，一家人沉浸在新生命降临的喜悦中。然而，天庭上，王母娘娘得知织女下凡与牛郎成亲，大发雷霆。她头戴凤冠，身穿华丽长袍，愤怒地拍案而起。周围天兵天将低头不敢言语，宫殿内气氛压抑到了极点。一场危机即将降临人间。天兵天将降临牛郎家，闯入屋内，强行带走织女。织女哭喊着挣扎，粉色纱裙被撕裂。她伸出手想要抓住牛郎，牛郎则抱着儿子拼命追赶。一家人面临着生离死别。天空中乌云密布，庞福也在为他们悲伤。为了追赶织女，老牛牺牲自己，让牛郎披上牛皮。牛郎泪流满面，将儿子护在怀中，而老牛倒下时，眼神中满是不舍，带着对织女的思念与牵挂。牛郎向天空奋力追去。王母娘娘拔下银簪，在空中一划，一道宽阔的银河瞬间出现，将牛郎织女无情隔开。织女停在银河对岸，悲痛欲绝。牛郎绝望地呼喊着，停在银河这岸。他的衣服已经破烂不堪，却无法跨越这道鸿沟。每年七夕，牛郎织女都会隔着银河遥遥相望，泪水连连。织女倚着银河河边，粉红色纱裙早已褪色。牛郎牵着渐渐长大的儿子，他的灰衣服补丁更多，更加破旧。他们只能用眼神诉说着1年来无尽的相思。周围闪烁的星星与漂浮的云朵，都见证着他们的深情。无数喜鹊从四面八方飞来，叽叽喳喳地衔着树枝，忙碌地搭成一座鹊桥。织女眼中含泪，粉红色纱裙在微风中轻轻飘动。牛郎带着儿子，他身上的旧衣服已经洗得发白，
一大一小满心期待地走向鹊桥。牛郎织女踏上鹊桥，紧紧相拥在一起，泪水打湿了彼此的脸庞。他们诉说着1年来的相思之苦，互相抚摸对方的脸庞。儿子在一旁开心地笑着，这一刻，所有的等待都变得值得。在鹊桥上，一家3口依偎在一起，享受着这短暂的团圆时光。织女依旧美丽，牛郎的灰衣服也显得整洁。儿子已长大，他们脸上露出幸福的笑容，周围星光璀璨，喜鹊围绕。虽然相聚时间短暂，但这一刻的温馨将永远留在他们心中，成为最珍贵的回忆。孟姜女。春日的市集热闹非凡，人群熙熙攘攘。孟姜女身穿淡蓝色粗布襦裙，头戴碎花头巾，正蹲在摊位前仔细挑选着布料，打算为自己做一身新衣裳。这时，范喜良背住竹篓路过，不经意间，两人的目光交汇。那一刻，时间彷佛静止，两人都红了脸，羞涩地低下了头。这匆匆一眼，便在彼此心中种下了爱的种子。双方父母对这对年轻人十分满意，很快便在孟家堂屋内商议起婚事。孟姜女和范喜良满心欢喜，却又有些害羞，偷偷躲在屏风后面，听着大人们的谈论。他们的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，满心期待着未来的美好生活。回到闺房，孟姜女坐在织布机前，开始精心绣上嫁衣。她的眼神温柔又专注，手中的针线穿梭不停，嫁衣上的鸳鸯图案渐渐成型。想到即将成为范喜良的新娘，她嘴角不自觉地扬起，心中满是甜蜜。窗外的阳光透过窗棂洒在她身上，为这美好的画面增添了一抹温暖。迎亲的日子终于到了，喜庆的花轿队伍行进在乡间小路上，唢呐声欢快地响起，花轿装饰得十分华丽。孟姜女坐在轿内，既紧张又兴奋，她轻轻掀起红盖头一角，偷偷张望着外面的世界。范喜良骑着马，脸上的喜悦怎么也藏不住。一路上，路边的百姓纷纷围观祝福，整个场景热闹非凡。范家院内红烛高照，孟姜女与范喜良在亲友的见证下缓缓拜堂。孟姜女头戴凤冠，身穿霞帔，美丽动人。范喜良身穿红色长袍，英姿飒爽。两人深情对视，从此结为夫妻，携手相伴，许下了一生的承诺。然而，幸福的时光总是短暂。深夜，官兵举着火把，粗暴地闯入范家，踹开了房门。正在熟睡的孟姜女与范喜良被惊醒，看着官兵们手持兵器，满脸凶狠，他们心中满是恐惧与不安。官兵们毫不留情地将范喜良抓走，去修筑长城。村口，孟姜女紧紧拉住范喜良的手，泪水止不住地流。范喜良心疼地安慰她，眼中同样满是不舍，但官兵在一旁不断催促。无奈之下，两人只能含泪分别。月光清冷，洒在这对苦命鸳鸯身上。孟姜女望着范喜良远去的背影，久久不愿离去。秋风起，天气渐凉，孟姜女心中满是对丈夫的牵挂。她坐在织布机前，日夜赶制棉衣，希望这棉衣能为在长城劳动的丈夫带去温暖。她的眼神专注而坚定，双手不停地穿梭。桌上堆满裁剪好的布料，窗外落叶纷飞，更添她对丈夫的思念之情。冬衣做好后，孟姜女背住包裹，来到父母面前，含泪磕头告别。父母紧紧握住她的手，千般叮嘱，万般不舍。孟姜女起身时，眼泪大颗大颗的滑落。她知道这一路艰难险阻，但为了见到丈夫，她义无反顾。父母满脸担忧地看着她离去的背影。家门口摆放着她准备的钱粮，充满了离别的愁绪。为了寻找丈夫，孟姜女踏上了艰难的旅程。她在陡峭的山路上艰难攀爬，汗水湿透了衣衫，却从未停下脚步。她一手抓住藤蔓，一手扶着山石，眼神坚定，心中只有一个念头，就是找到范喜良。周围有茂密的树林与悬崖峭壁，危险重重，但她毫不畏惧。夜晚，疲惫不堪的孟姜女借宿在一座破旧的庙宇中，
庙宇内蛛网密布，神像残破，月光从屋顶破洞洒下。她蜷缩在角落，抱着包裹，神情疲惫又无助，却依然没有放弃寻找丈夫的信念。在这寂静的夜晚，她默默祈祷着能早日与丈夫团聚。在岔路口，孟姜女拦住路人，眼神急切地打听长城方向。路人见她可怜，热心地为她指路，详细地比划着路线。孟姜女双手合十，连连道谢。周围是空旷的原野与零星的房屋，她又朝着丈夫的方向迈出了坚定的一步。远远望见巍峨的长城，孟姜女心中充满希望，激动地朝着长城奔跑，裙摆飞扬，她满脸期待，头发被风吹乱，却顾不上整理。长城在夕阳下绵延不绝，周围是忙碌劳作的百姓，她终于快见到日思夜想的丈夫了。然而，当孟姜女向劳工们打听范喜良的消息时，却得知了一个噩耗，丈夫早已累死，被埋在了长城下。这个消息如晴天霹雳，她瞬间瘫倒在地，放声大哭，泪水浸湿了地面。劳工们无奈地摇头叹息，长城上传来沉重的劳作声，庞福也在为这悲惨的命运哀鸣。孟姜女跪在长城边，一边哭诉着与范喜良从相识到相爱的过往，一边焚烧纸钱。她声音沙哑，泪水模糊了双眼，周围飘落的纸钱与她的哭声交织在一起。天空阴云密布，似也在为她的遭遇感到悲伤。她的悲痛之情感天动地，孟姜女的哭声感天动地，天空乌云翻滚，电闪雷鸣，她却不管不顾，继续痛哭，身体因抽泣而剧烈颤抖。在轰鸣声中，长城开始出现裂痕，百姓们惊恐地四处躲避。一场奇迹即将发生。随着一声巨响，长城大片崩塌，露出了范喜良的尸骨。孟姜女扑上前，紧紧抱住尸骨，悲痛欲绝，砖石纷纷掉落，扬起漫天尘土。这一幕震撼了所有人。她终于找到了丈夫，却已是阴阳两隔。孟姜女强忍悲痛，用随身衣物包裹起范喜良的尸骨，眼神空洞而绝望。她跪在满地砖石上，动作轻柔，庞福生怕弄疼了丈夫。周围是倒塌的长城废墟，天色渐暗，她的心中只有对丈夫的不舍与眷恋。孟姜女背住装有范喜良尸骨的包裹，踏上了归途。她步伐沉重，神情麻木，一路走过熟悉的山川田野，夕阳将她的身影拉得很长很长。这一路充满了悲伤与孤独，她的心中只有一个念头，就是带丈夫回家。回到家乡，孟姜女来到与范喜良初次相遇的河边，她面容平静，抱着丈夫的尸骨，缓缓走入河中。她的发丝飘散在水面，河水泛起涟漪，周围一片寂静，唯有微风轻拂。她终于可以与心爱的丈夫永远在一起了。这段凄美动人的爱情故事也永远流传了下来。